设置那个，在上面设置墨镜的那个个数，直接就看得到，免得去录屏。你会吗？你会吗？我看一下，不要晃打哈，哥姐们，不要晃打。我不太会，我不太会，现在不动啊，哥姐们，现在都不动，现在都不动，现在都不动，我重新看一下，现在都不动，哥姐们，现在都不动，现在都不动。选择礼物，可以指定礼物。那是墨镜的个数吧？你不是心愿单看不到助力呀、那只是墨镜的个数吧？你还是设一个吧，咱们以防有争议，你还是设一个吧，好不好？这上面意思只看得到助力，看得到助力。对对对，他只能看到那个个数，他看不到助力。哦，是这样子的，是吧？那行，那对对对对，你还是设一个。打多少？对，你还是设一个心愿单，00秒。对对对，00秒那个截图。行行 ，OK。那我调个时间，你设置一下心愿单。好。欢迎黑军马哥，欢迎。前30秒能不能打呀？一会儿。可以打，可以打，助力无所谓的。如果助力但是如果助力平了比总榜。可以。对。能打10 OK 分钟吗？对，10分钟，10分钟，我连你，就是10分钟的。好，来，闭麦。来，哥姐们，就是现在，墨镜一人一个来，墨镜一人一个，直接打，哥姐们，墨镜一人一个，直接。就是现在，直接打，哥姐们，墨镜助力人手一个，人手一个墨镜，哥姐们，人手一个墨镜，不要给他任何的机会。此时此刻，所有的哥姐们一起站出来，战斗了，哥姐们，人手一个墨镜，人手一个墨镜，直接冲，一人一个墨镜，什么都不打，人手只打一个墨镜，有大号有小号的哥姐们一起开过来帮帮忙，哥姐们一人一个墨镜，老查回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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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他打墨镜助力没输过，来，哥姐们，人手一个墨镜，人手一个墨镜，所有的哥姐们，小兵哥帮忙助力一个眼镜哥，我们有大号有小号的哥姐们一起帮帮忙，墨镜的纯助力，哥姐们这一把决胜局，墨镜纯助力，一人只打一个，哥姐们来了大哥大姐们，人手一个墨镜，我们平时在直播间哪怕没打过礼物的哥姐们，今天能不能帮忙助力一个眼镜？哥姐们靠你们了，这一把打的是群架，老大们总榜给打3、4万票都没有说怕过他，今天我们纯助力的墨镜零距离拿出来一起上。哥姐们，零距离拿出来一起打，这一把就是最后一把了。如果这一把我们赢了，就直接赢了，哥姐们。如果这一把赢了，我们就直接赢了，加油加油，一起加油，哥姐们！墨镜纯助力，一人一个眼镜，哥姐们，一人一个眼镜，眼镜的纯助力，眼镜的纯助力。谢谢我追风的杨大哥，感谢我插总，谢谢我584大哥，感谢我鹏程万里大哥。风一样的男人大哥哥，今天陆冲一个眼镜，帮帮小鱼，助力一个墨镜行不行？欢迎我牵挂哥回家，谢谢我09哥，我等一下再一一感谢哥姐们，现在感谢不过来，现在我们先把墨镜打上去。目前我们家16个墨镜，谢谢我查总，感谢我查总，对面11个墨镜，我们家16个墨镜，18个墨镜的加油，哥姐们！我们现在领先对面7个墨镜，大家有大号有小号的哥姐们，墨镜纯助力，不要松气，哥姐们，坚持到最后1秒，我们能多一个墨镜，多一份胜算。所有的哥姐们，每一个墨镜都非常的关键，每一个墨镜都非常的关键，有墨镜的哥姐们直接打，有墨镜的哥姐们直接上，我们能多一位大哥，多一份胜算，哥姐们，墨镜助力打的是零距离，打的是群架，哥姐们打的是群架，还有没有哥姐们能上的？谢谢我小短生大哥，感谢我牵挂哥，加油哥姐们！目前我们家19个，目前咱们家19个，对面13个，我们现在墨镜过加成，哥姐们墨镜过加成，如果等一下墨镜打平了，我们还要比总分，所以说我们总分也要算在里面。如果墨镜平了，真的很多次都遇到这种情况，我们还要去比总分的。我们有什么墨镜啊？多打几个墨镜过加成，哥姐们，把加成解锁一下。此时此刻直播间还有没有大哥大姐们？欢迎我息息相惜老大，欢迎我老大回家，老大帮忙来个墨镜，老大帮忙来个墨镜，老大墨镜，一起帮忙纯助力哥，谢谢我息息相惜大哥，感谢我查总，我们现在还差2个墨镜过比拼值，哥姐们，把比拼值过一下，万一等一下我们比总分，咱们不吃亏，哥姐们，万一打平了比总分，咱们不吃亏，谢谢我悠悠哥，感谢我悠悠哥，谢谢我悠悠哥的礼花筒，来哥姐们，就是现在我们墨镜直接往40个打。今天墨镜直接往40个打，墨镜助力人手往40个去冲，加油哥姐们，加油加油！目前我们家还差19位，墨镜助力还差19位，对面现在打了15个墨镜，目前我们家21个墨镜，目前我们家21个助力，领先对面7个，谢谢我查总，感谢我查总，再往前面冲一下，哥姐们，有墨镜的大哥大姐们一起帮忙，谢谢我815大哥，感谢我1912大哥，谢谢我家查总，感谢我查总，加油哥姐们加油！目前我们家24个助力了，往40个去打，哥姐们，往40个去打！欢迎我老好人大哥回家，老好人大哥帮忙来个墨镜哥，这一把墨镜的纯助力，欢迎我果果哥帮忙来个墨镜，来了哥姐们一起加入我们的战斗，哥姐们，人手一个墨镜，
哎呀妈呀，汗水打得直流，哥姐们！墨镜助力，现在我们家再来15位大哥，直接达到40个，哥姐们！再来15位大哥，人手一个墨镜纯助力，大家一起坚持住，这一把拿下我们就赢了。这一把拿下的话，咱们老大们就可以休息，不用再去火拼了，知道吧？谢谢我们每月。